今天晚上我们吃鸡。这一只鸡有一点肥。哎呀，搞错了，我本来想用电饭锅压的，然后我本来是想掏个洞的，把东西塞在肚子里面就行了，用高压锅来压一个鸡出来吃，因为我们平时不是要不要 煮汤，要不要炒着吃，说换个花样了，然后忘记了，因为平时杀鸡都是从上面破开的。现在也可以啊，就这样的，你用那个用牙签或把它那中间就可以了，缝起来啊。嗯，把肚子缝起来。是啊，用牙签挤。不用缝。几根牙签可以。不用缝。就折几根牙签，等一下你缝。我又没有塞，不用塞东西在肚里面。塞东西还味道好。不用，不塞了。我拿这个调料来，看没有？我不知道买什么东西，人家送给我的一瓶，两瓶了。这个烤翅腌料，我就拿这个。我先等一下，我要煮那个黄黄的水。这个黄饭花，老香老香了，很香。这个可以拿来染色，可以染黄色的米饭，我就拿它来染成，把那只鸡染成黄黄的那一种。要把它洗一下，煮洗一下，然后煮嘛，很香这个花，但是新鲜的时候更香。我现在先要给这只鸡按摩一下，放一点盐。在这伤口上撒点盐嘛，切，屁股也不切了，这个腿我要把它切掉，这个脚，嗯，这个脚要切掉，要不然放不进电饭锅，忘记了，这两个腿不切，够吗？那么一点盐，等一下嘛，着急嘛，不能这么着急的。把腿往肚子里拐，可以抹一下。生抽，按摩，跟你按摩脖子，给你按摩肩膀，背上。戳破它的皮，待会我放调料的时候它才更入味，特别是这个肉多的地方。为什么我已经闻到香味了呢？黄饭花的香。哦，对，开始用我的黄饭花了。香啊，黄吧，可以了，黄吧。黄，刚倒下去那时候看到有点黄。又香又黄，真的。黄饭花的功效。开始啦，又要按摩了。这里腌制半个小时，我剩下一点这个黄饭花的水，拿来蒸糯米吃。黄了，哦，黄一点点。拿白色的米来比一下就知道了，黄米，
放一点油在锅底下，锅底下。姜片，洋葱也放进来，铺在底下。啊，把鸡干净了。你看这里面一圈一圈的，这洋葱，这洋葱切成什么样子？可以啊。把这个肥肥的鸡干净转，放进来。我就说这个锅会有点小。那水呢？倒进来呀。那还要放水蒸吗？不用。就这样。对。哇塞，有没有搞错？大伙你不要抢着吃。有没有搞错？我想想就觉得好吃。这样也可以做美食。你不要吃。我尝一下，我不吃。你尝一点点。我来拿。香是蛮香的，但是底下怎么有汤啊？不成功。我觉得我不应该把那个汤倒进来的。你看底下有汤。哦。我如果把那个水不倒进去，应该就好了。尝一下啥味道？谁先尝一下？一只鸡，我就尝这个脚吧，还有点烫。我吃这个翅膀吧。哇，这个肉好烂的，已经煮到，应该很好吃了，入口即化的那种。我先尝一下啊。好吃哦，虽然不是很好看，入口就化了。哇，这个肉。不会吧，我不是人家骨头啊。啊。嗯。好了，不吃了。等他们来再吃，下次不要放水进去，可能就味道更加好。好香啊！黄饭白饭。这个就怎么做的成功啊？说。看底下，上面熟，底下又熟。哪里？这个是从上面熟起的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熟了，可以。四五十斤。真的。
哎，司机，你来了哦，来来，俺们在家呢。来，我又没来哦呀，俺在家呢。我先站着啊。嘿，翻一面，这里还有个腿哦。俺们这里很多啊，老公。俺们这，哎，还都不忙。 是电视机忙，你几个来？哎呀！这也真弄就装的。看到没有？好吃，好吃，证明做的很成功。好。啊，给你。那所有料都有动嘛。好，手撕鸡嘛，不是哦，那我撕开。你把干了行不行？就那样。 对，就这样子，一只鸡。好，就这样子了。啊，家长，进来了，大块人，大块鸡肉。哎，老。要不然他没有来，那来的晚了一点。嗯，欢迎来。欢迎来，太开心了，得到了这么多人的肯定，我下次再做。龙龙啊。